想你的滋味是什么，因为每分每秒都被你占据在心头，你的一举一动潜伏在我生活的细缝，谁能告诉我离开你的我会有多自由，也曾想过躲进别人温暖的怀中，可是这么一来就一点意义也没有，我的高山青草一直不断提醒着我，离开你的我不能过多久还是会小心翼翼，别让我看清你，看着我勇敢地走下去，别劝我回心转意，这不是廉价的爱情。